欢迎来到我们的频道，希望您在这里度过一段轻松愉快的时光。今天我们想为您带来以下新闻：王一博为何成最难拍顶流代拍圈的极限 KPI 样本？在代拍圈这个被业内称为卷生卷死的修罗场里，一份被私下流传的 KPI 考核表正在成为新一轮讨论的焦点。这份考核表并不来自某家机构，也没有统一标准，却在从业者之间形成了某种共识：谁能拍到最稀缺的素材，谁就拥有更高的议价能力。而在这份被戏称为地狱级难度的榜单上，王一博的名字几乎毫无悬念地排在首位。对于普通观众而言，这或许只是一个带点夸张意味的行业段子，但对于真正靠镜头吃饭的代拍来说，这却是一项实打实的高风险、高不确定性任务。有代拍在接受采访时毫不避讳地直言，拍王一博上下班图是业内公认的送命题。这句话听起来像是玩笑，背后却折射出一种极端的工作难度。与其他艺人形成鲜明对比的是，大多数明星在公开行程中的移动路径相对固定，节奏也较为可预判，甚至有些场合本身就带有半开放的展示属性，类似于一条简化版的红毯路线，既方便媒体捕捉，也满足粉丝的视觉期待。但到了王一博这里，这种默认的规则几乎完全失效，他的上下班更像是一场即时发生的神庙逃亡，路径不固定，节奏极快，停留时间极短，主打一个来无影去无踪。对于需要提前卡位、预判角度的代拍而言，这种不可控性几乎等同于任务失败的前置条件。正因为如此，代拍圈内部逐渐形成了一条颇具戏剧性的潜规则，在其他艺人那里，行业标准是对脸拍高清9宫格，画面越清晰，角度越正，素材价值越高，而到了王一博这里，标准却被迫发生了降维调整，拍到就是赚到，不露脸也能卖钱。这并非单纯的自嘲，而是一种在现实约束下形成的市场共识。当获取难度被无限放大时，哪怕是模糊的背影、短暂的侧影，甚至是一帧难以辨认的动态残影，也会被赋予额外的稀缺溢价。在外场蹲守的代拍们，往往需要付出远超其他任务的时间成本与体力投入。他们可能从清晨开始守候，反复确认出入口位置，观察安保动线，调整设备参数，只为捕捉那可能出现的几秒钟窗口期。然而最终得到的素材，往往只是一个全副武装的身影，帽子压低，口罩遮面，衣着简洁，甚至连体态都尽量收敛成最不具辨识度的状态。有人将这种造型戏称为养蜂人套装，既带着调侃意味，也隐含着一种无奈。在层层物理防御之下，镜头几乎失去了发挥空间。更具挑战性的是，即便在偶尔出现的空档中，王一博的移动速度也让拍摄变得异常困难。他的步伐快，节奏稳，几乎不给镜头对焦与构图的时间窗口。很多代拍回看素材时会发现，自己辛苦按下快门的瞬间，画面已经因为运动而出现明显模糊，所谓的高糊残影成为常态。想要获得一张清晰正脸照，几乎只能依赖秀场内部的官方摄影师，而这恰恰是代拍体系之外的资源。换句话说，在最核心的画面获取上，代拍从一开始就处于劣势。在这样的环境下，粉丝群体的审美与接受标准也悄然发生了变化。从最初对露脸高清的强烈需求，逐渐转向对氛围感的主动拥抱。只要画面中出现熟悉的穿搭风格、标志性的行走姿态，哪怕清晰度并不理想，依然能够被快速识别并传播。这种识别不再依赖面部细节，而是基于整体气质与风格记忆的综合判断。久而久之，糊涂不再被视为缺陷，
反而被重新命名为高级感的一部分，甚至成为一种具有圈层属性的审美标签。这种变化进一步反作用于代拍行业本身，推动其内卷程度不断升级。有人半开玩笑地总结：拍别人是工作，拍王一博是极限运动。这句话之所以能引发共鸣，是因为它准确描述了任务性质的转变，从原本以技术和经验为主的拍摄工作，演变为对体力、反应速度与心理预期的综合考验。为了提高成功率，部分代拍开始提前研究场地结构，分析可能的行进路线，甚至尝试通过历史经验进行概率推演。但在高度不确定的现实条件下，这些准备往往难以转化为稳定的成果。与此同时，一些从业者开始尝试转型，寻找新的内容切入点。当正面影像难以获取时，他们将注意力转向可被替代的元素，例如私服穿搭的品牌分析与风格拆解。通过对有限画面信息的放大与解读，他们构建出另一种内容价值链，即便拍不到清晰的脸，也可以通过服装细节、配色组合、单品来源等信息，满足粉丝的消费与模仿需求。这种转型看似是无奈之举，实则体现了市场自我调节的能力。当某一资源变得稀缺，围绕它的衍生内容便会被迅速开发出来。从更宏观的视角来看，这场发生在明星与代拍之间的猫鼠游戏，已经超出了单纯的拍摄与反拍摄关系，它更像是一种关于可见性的博弈，一方依赖曝光获取价值，另一方则通过控制曝光来维护边界。在这个过程中，王一博用实际行动诠释了一种极端策略：只要移动足够迅速，路径足够不可预测，镜头便难以形成稳定捕捉。这种策略并非刻意针对某一群体，而更像是一种对个人空间与工作节奏的主动掌控。值得注意的是，这种难以被拍的状态，并没有削弱其在公众层面的影响力，反而在某种程度上增强了其稀缺性。当获取成本提高时，每一次成功捕捉都会被赋予更高关注度，而未被捕捉的部分，则在想象与讨论中被不断放大。稀缺性本身成为价值的一部分，这与前文提到的商业代言逻辑形成某种呼应。当一个人不再依赖高频曝光维持存在感时，其每一次出现反而更具分量。对于代拍行业而言，这种现象既是挑战，也是分水岭。它迫使从业者重新思考自身的工作模式，是继续依赖高频、可预期的拍摄对象，还是冒险投入高难度任务以换取潜在的高回报。不同选择背后，是对时间成本、风险承受能力与市场判断的综合权衡。而对于整个娱乐生态来说，这一案例则提供了一个耐人寻味的观察角度。在一个以被看见为核心的行业中，不容易被看见本身，是否也可以转化为一种新的价值来源？回到最初那份地域级 KPI 考核表，它之所以能够在圈内迅速传播，并非因为内容本身有多么严肃权威，而是因为它准确击中了从业者的共同体验。王一博成为最难拍顶流的标签，也并非单纯的夸张修辞，而是在无数次失败尝试与有限成功案例中逐渐沉淀下来的共识。在这个意义上，这个标签既是对难度的描述，也是对一种行业现实的记录。当越来越多的人开始讨论这一现象时，其影响已经不再局限于代拍圈内部，它延伸到粉丝文化、品牌传播乃至公众对明星边界的认知之中。或许正如一些从业者所感叹的那样，这不只是拍不拍得到的问题，而是整个行业在新的环境下如何重新定义曝光距离与价值的问题。而在这场仍在持续的博弈中，最难拍顶流的传说也因此显得更加真实而具体。感谢观看视频。如果您觉得这条新闻对您有帮助，请记得点赞、评论并订阅频道。
祝您生活充满正能量。再见，我们下个视频见。